没想到土豆竟然还可以这么好吃，做了最近很火的旋风土豆，还用剩下来的边角料做了一大盘薯饼，只用土豆就做了这么多好吃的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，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它像眨眼的小太阳，乌云还挺大胆，顶在头上吹不散，我抓在手里捏成棉花糖，什么烦恼不能忘。怎么样，既然是路一定要转弯，哪个风景都漂亮，揉揉疲惫的眼睛，停下来看一看，美好简单。一看小狗在叫，树也会笑，风声在呢喃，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。只要一觉醒来，窗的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走远一点点。哎，你快来！什么？你来干啥？有点大，我感觉我脸都油了，你洗脸。好了，你去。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一眼相信什么，就把世界看成什么样。偶尔难抵扎点中，可以开吃了，也要轻轻的旋转，所以无论如何期待风管小小的风管好就好，哭也好，今天就是明天最好的陪伴，笑就好，哭也好。街头摆摊很火的蛋包火鸡面，和孩子刷到视频馋得不行，今天在家给成功复刻啦，鸡蛋和火鸡面的完美组合，孩子都是抢着吃的。每一随便的你说的我都愿意去，小火车摆动的旋律都可以是真的，你说的我都会相信，因为我完全信任你，细腻的喜欢，毛毯般的厚重感，晒过太阳熟悉的安全感，分享热汤，我们两只汤匙一个碗，左心房暖暖的好饱满，我想说其实你很好，你自己却不知道，真心的对我好，无要求回报，爱一个人希望爱过更好，发从心里暖暖的 你自己却不知道。
这个紫菜炒饭彻底征服了我家孩子的胃，真的太香了，没想到用紫菜炒出来的蛋炒饭这么好吃，不用追着喂自己就干了一大碗饭。白风的旋律都可以是真的，你说的我都会相信，因为我完全信任你。细腻的喜欢，毛餐饭的厚重感。孩子不想吃饭，给他们做了几碗旋风蛋鸡排盖饭，一口接着一口吃，没想到不用追着喂自己就干了一大碗。风扬的气枕流水的泉啊，多么美丽的小小瓷窗，我看到淡淡飘动的影儿映在怀上，我唱着妈妈唱着的歌谣，牡丹儿绣在襟边上，我哼着爸爸哼过的曲调，绿绿的草原上牧牛乌鸦。环绕着山头银翅的蝶啊，追回那遥远古老时光，传颂着自由勇敢的鸟儿，一直不停唱，一直不停唱。我唱着妈妈唱着的歌谣，牡丹儿绣在冰箱囤了好多大溪地鸡排，吃的时候直接煎一下很方便，孩子也特别爱吃。绿绿的草原上牧牛羊，环绕着山东银石的爹啊，追回那遥远古老时光，传送着自由勇敢。鸡排是用鸡胸肉做的，不是拼接肉也没有杂肉，而且都是香料腌制好的，简单煎个两三分钟就熟了。环绕着山东银石的爹啊，追回那遥远古老时光，传送着自由勇敢的鸟儿，一直不停唱，
一起不停唱。夜儿上轻轻跳动的水花，偶尔沾湿了我发梢，阳光下那么清雅的小小人间变模样。我看到满天花儿都开放，隐隐约约有声歌唱，开出它最灿烂笑的模样，要比那日光还要无量。荡漾着清澈流水的泉啊，多么美丽的小小村庄。翻起来吧。我看到单纯漂亮的女孩，天子怀疑上。这个插个筷子，打个字。我唱着妈妈唱着的歌谣，牡丹儿绣在襟边上。我哼着爸爸哼过的曲调，绿绿的草原上牧牛舞羊。